猫小学堂这个节目呢，除了有非常多的人支持我们之外呢，嗯，主要是因为呢，我们每一集呢都会邀请厉害的魔术师来，对不对啊？没错，今天邀请到的这位魔术大来宾呢，哎，他可是有到欧洲去巡回演出哦，台湾之光啊，耶！而且呢，我相信呢，这个魔术师呢，应该是我们博成哥哥的好朋友，没错。怎么说呢？因为他是博成，对不对？对。今天魔术师叫做赖博成，掌声欢迎。哇！欢迎欢迎，一样是博成，欢迎欢迎。Hello Hello， 铁碗大名。哦，博成老师好。老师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老师呢有在欧洲各国旅行表演，对不对啊？是的，有法国。西班牙，意大利，可以到欧洲去巡回演出啊。你带了什么样子的表演，可以让西方国家特别对我们东方的魔术师有个印象？彤彤姐姐来，过来，就过来。你怎么会有这张出来了？因为你的粉丝刚递给我的啦。老师介绍一下，好。介绍一下。好的，这两份报纸的话，是我在西班牙巡回演出的时候的当地的报纸，所以这两份呢是不同的城市。哦。然后巡演完了之后呢，他们就会有一些专访报道。没有问题，老师已经厉害到可以登上当地的这个媒体了。嗯。那我来为大家解释一下这一则报道呢。你注意看他的标题。哇塞，难不成你 ？El día más lleno de lleno de lleno。哇塞 ！Fantastic， 会念的。没想到彤姐姐竟然懂得这个西班牙文啊！没有错，她的意思就是台湾之光。真的假的 ？Lleno，Lleno， 台湾之光。台湾之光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请问老师带来的这个魔术表演，它有名称吗？我把它命名叫善影幻变，善影幻变，善影幻变，哇，听起来有一个相当的有中国文化的感觉哦。以扇子为主题的一个表演，嗯，好的，好期待老师所带来这个善影幻变，耶。
子变的魔术好厉害哦。然后伯承，哎，我们今天有两个伯承哦。没有错，不是这个伯承，是刚刚表演的那个伯承啦。伯承都很厉害啦。其实呢，魔术是教下来帮大家完成梦想的。哇，这么好。对，在完成梦想之前呢，我要请柠檬哥哥。是。请你帮我个忙，帮我把这颗气球吹起来。这跟你的梦想有关系吗？很重要，这跟完成梦想非常有关系。起来帮我在这个气球上面写着大大的梦想两个字。哇，梦想，那它就代表着我们所有人的梦想哦。对啊，赚很多钱，爸爸妈妈长命百岁。我都快哭了，好感动哦。啊，我也想起所有小朋友看着这个上面写着梦想的气球呢，对于一个魔术师来说呢，我们的梦想就是可以实现所有大朋友小朋友的梦想。朝着梦想迈进，你的梦想就可以像这颗气球一样。1、2、3，飞起来了！飞起来了耶！没错，梦想就可以像气球一样，也可以飞起来哦。不是二氧化碳吗？但是，如果我们都只是空想，不想努力的话，你觉得这个梦想有办法实现吗？歪，他就会回到原点。所以大家有梦想之外呢，还要做什么？还要努力去实现哦。没错没错。譬如说，像你们想要考100分，就要努力念书。哎，是啊，好乖好棒。神奇念力居然能唤醒卡片的灵魂，就把你的念力全部传过来。上竟然有不可思议的四度空间能穿越！同一个穿过去，一秒钟也能瞬间解开魔术方块的秘密。对，刚刚大家都看到。任何你想要的时刻，轻轻的吹一口气。各位观众。哇！更多精彩的魔术，马上回来。我的气球都是魔术。好，小朋友现在准备好要跟伯承哥哥一起来学扑克牌魔术了吗？好了。扑克牌魔术当然要一副扑克牌，是。来，柠檬哥哥帮我随便的选一张，第一个，就第一张吗？就他了。哇，站最前面呢。既然你选到这一张，麻烦呢柠檬哥哥帮我在他的正面有数字这一面一样签上你的大名。签名吗？对，签名。好。哇，又选又这么红，又被人家要签名，怎么办啊？哦哟，变好红哦。大家看清楚，重点是呢，除了签名之外，还有个笑脸。哎呦哎呦，有个笑脸有没有？好。好，其实这个是有关于念力的魔术。哦。念力。对，但我需要呢，各位小朋友呢，还有彤彤、柠檬，还有冰浅帮我一个忙。扶着我，搭着肩，传过去。对，把你们的念力全部传过来。看着这一张牌，好，这样数到三，把你们的念力全部施加到我身上，让我传到这张牌上面。1、2、3。还不够。再加强一点，再加强一点。还要。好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1、2、3。旋转了，旋风卡牌。哇，厉害！哇，伯承哥哥，你是说今天这个要教我们做这个旋风卡牌哦？没错，今天要教各位小朋友做这个旋风卡牌。哇，好厉害的卡片，竟然会自己旋转呢！小朋友是不是也想学呢？快来准备以下的材料哦：剪刀、牙签、橡皮筋、吸管、竹筷、扑克牌、胶带。准备好之后，就可以跟伯承哥哥动手学魔术喽。小朋友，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赶快跟着伯承哥哥一起动手。
选魔术咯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桌子这里，我把材料都准备好了。首先当然要准备一张你等一下要旋转的扑克牌。嗯哼。然后呢，首先我们拿起一根牙签，把它尖尖的部分先把它剪掉。哦，前面尖尖的部分不要。嗯。然后呢，橡皮筋把它套到剪掉牙签的中间，是，并且摆在扑克牌的正中间的位置，像这样子。哦。对。然后先一只手压住之后，拿起胶带把它粘好，把牙签粘在扑克牌的正中间。嗯哼。好，像这样子。转过来，另外一边也把它粘好。好，第二个步骤，我们把吸管，好，剪下大概三四公分左右。嗯。然后呢，在吸管的其中一端，我们剪开两个缺口，像这样子。诶。剪开来，好，它的对面一样再剪短短一公分的就好了。对，剪一公分。哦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橡皮筋呢，好，把它捏细一点，像这样子。从吸管没有剪开的部分，把它塞进去。哇，所以要看清楚哦。对，就那有缺口的那一头。好，这时候你们可能发现有点难塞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呢，才要准备另外一根牙签，你可以伸进去，把橡皮筋勾出来。用牙签把橡皮筋拉起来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时候会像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们刚刚剪开的缺口呢，就是为了让橡皮筋卡住，像这样子。把它卡住，对，这样我们就已经完成一半了。嗯，之后呢？筷子，我们筷子呢也剪下大约四公分左右，把它塞进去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固定住橡皮筋还有吸管，最后再粘一节胶带，把吸管和筷子粘住。记得一样，不要粘到什么橡皮筋。对，非常好，我们就完成了。我们的旋风卡牌的道具了。哇，其实蛮简单的哦。但是啊，这个橡皮筋啊、筷子啊、吸管黏的，我还是看不出来到底要怎么样才能让这个扑克牌旋转。对啊，首先呢，我们要确定呢，橡皮筋不要太松。现在看到下面是不是有点松松的？嗯，松松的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呢，因为橡皮筋没有被黏住，所以呢，你稍微好往上拉一下，可以拉，会变紧。好，比较紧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把橡皮筋套进好我们的无名指跟中指，筷子好用无名指跟中指固定住，是，对，当作一个支架。支架。好，那当然这一边可不可以被看到？不行。好，不要小心朝前哦。对，就是把扑克牌朝前。那准备动作就是，我们先把它好往顺时钟或逆时钟都可以转，大概十几圈就好了。哇，对，像上发条一样哦，还蛮好玩的。对，好，小心不要松开哦。好，当你转的觉得差不多，哇，够紧的时候呢，好，我们这时候呢可以用我们的好无名指、中指，还有大拇指，把这张扑克牌呢拿住。这时候你只要轻轻的放开手，它就会开始旋转喽。一、二、三。首先剪掉牙签两端尖尖的部分，接着把橡皮筋套入牙签，放置牌的中央，并粘住两端。在吸管一端剪开两个一公分的对角缺口，再来从没有缺口端的吸管处塞入橡皮筋，拉出后套入两个缺口，接着把竹筷塞入吸管内，固定住橡皮筋。表演的时候，将橡皮筋套入两指间，并夹住筷子，朝同一个方向旋转卡牌。再把手松开，手上的卡牌就会自动旋转喽。哎，不过呢，我想这个魔术有关的原理应该跟这个橡皮筋脱不了关系。哎，我跟你说呢，要找我们的这个科学老师佩妮老师来为你解答啦。好，老师赶快帮我们解释一下，刚刚博成哥哥这个旋风卡牌用到的是什么样的原理呢？哦，好，他刚刚用到的原理呢，就是弹性的原理。那什么叫做弹性呢？弹性，对，弹性呢，其实讲的就是物体变形之后，然后它恢复成原来体积之后的样子。好，
听起来很难懂，对不对？对，先拿一个超大的弓箭，大支哦。现在呢，如果我架一个箭在上面，我要让这个箭射出去，我是不是要先把这个弓拉得变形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现在让这个弓变形喽。好，那我刚刚讲弹力讲的就是变形之后恢复成原来样子所产生出来的力。好，那现在我要把它恢复成原来样子的时候，你们感受一下它这个力有多大。这个弹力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物体它会变形之后恢复到原来，恢复成原状。对，短用要弹回去。对，没错，弹力。那今天呢，我还准备了两个小实验，一个呢，好，现在我需要小帮手。哎，谁呀？柠檬哥哥。是。跟彤彤姐姐。哦。我们要来玩一个试胆大会的游戏，给你一个竹签，谁比得过我？我胆子最大。真的吗？现在呢，你们要跟我做一样的动作，是拿着这个竹签呢，用力的刺下去，这样会破掉哎。哥，现在是吧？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要刺喽。一、二、三。哎，破了。哎，怎么只有我们两个的破掉？为什么你的？佩妮老师给我怎么不会破掉？你都有插进去啊？有，你看。你的气球是特殊的吧？跟我们的不一样吧？跟你们的一样的气球，但是一样的气球，我刺的地方不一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气球这个地方是不是颜色比较深？嗯，对。然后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是不是颜色比较浅？对，刚刚你们刺的都是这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呢，对气球来说它的弹性已经很小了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对气球来说它的弹性很大。那就像是里面的空气，它要跑出来的时候呢，就像我们就要去挤一个小小的木头，小小的门。对，很多人要去挤它的时候，是不是就会破掉？对。那如果呢是去挤一个有弹性的拉门，哦，就像我这一个图一样。你看，当我们空气要去挤这个有弹性的拉门的时候呢，哎，它是有伸缩弹性的哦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不会破掉了。拿一个透明的气球，我再来示范一次给你们看。嗯，这是透明的气球，是弹性大的地方刺进去，把它刺进去，嗯，就不容易了。我看到这个竹签哎，对，你们现在看到的竹签已经慢慢的前进了，对不对？是。哎，小丽试一下，确定要先对准之后。过去了，来送你。那刚刚呢，我们博成哥哥他做的这个游戏呢，我们还可以再来做另外一个小玩具。哦，这个吗？对。现在我们来看这个呢，车子呢是跟刚刚博成哥哥的扑克牌一样的原理。是。现在我把这个竹块，多转几下，这个竹块就像刚刚那个你们的牙签。哦。好，是不是会旋转的？对。所以旋转的话，这个车子就会破。哇！坠楼了！哎，到底长什么样？不小心把它的衣服拆掉了，分解了。我们看这个转的，是不是跟刚刚你们扑克牌转的很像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一样哦。中间你们的吸管呢，换成宝特瓶的身体，我们把它变大，然后我们裁它的身体，对，裁一部分，裁下来之后呢，用两个光碟片夹住它。是。那这个时候中间我们再用橡皮筋，我们转一转它，转这边或转这边都可以。嗯，对，那就会有一样的效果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是的。旋风卡牌就是利用到橡皮筋的弹力的这个原理，但如果觉得卡牌太小只，也可以试着做做看佩妮老师的这个动力车哦。是，原来光用橡皮筋的弹力可以用这么多的应用啊！小朋友，你们都长知识了哦。长完知识的话呢，现在赶快一起去校外教学吧。柠檬哥哥超 man， 展现男子气概。不要一个当十个。丝巾上的绳结竟然可以轻而易举地拉下来，打一个结，够紧吧？哇！超神奇复原术，撕下来的扑克牌居然能复原哎！啊，好浪费哦，这样这张就坏掉了耶！好。精彩内容，你千万不能错过哦！先让你们知道，我柠檬不是叫假的，我要一个当十个！柠檬哥哥，柠檬哥哥，不要说了，我都知道，你走开！这男人的事情，你不要插嘴。不是啊，柠檬哥哥，
我只是想要问你，你有保险吗？没有啊，干嘛这样问？拔枪啊？哦。我要挡十个。来吧。Oh no! Oh yeah! Oh come on! Oh yeah! Oh no! Oh no! No. Oh yeah! Oh wow! Wow! Come on! 你们是有这点能耐吗？变换队形。Come on! Wow! Oh no! Wow! Oh no! Come on! Come on! Oh no!是不痛，但是，哎呀呀呀！还蛮喘的啦，是不是？好玩了，你们在玩什么？躲避球吗？不，你们在玩什么球？手球。手球是复兴国小特色课程之一，这个运动必须拥有充沛的体力、细腻的技巧以及勇于冲撞的精神，不仅能训练体能，还能让小朋友更懂得重视团队精神哦。今天我也带来一个跟手球有关的魔术，啊，我要来说一个故事，用到的是，知道是什么吗？扑克牌。扑克牌。我要用扑克牌来说一个故事。好，这个扑克牌呢，让我想到每一张牌是不是都不一样的，对吧？对。这就很像我们每一个球员是不是都有不同的背号？哦、oh, ，对，连他们身上都有背号，都有号码，对，每个人号码都不一样，没错。那小朋友都是手球队嘛？问你们一个问题，手球一队是几个人？七个人嘛。实际上，你发现呢，每一队都是七个选手，而且呢，背号都不一样。对，好，来，我转过来给大家看清楚。首先是红队的选手，嗯，好，背号都是不一样。七个选手。对，黑队的也是，好，背号不一样，有这个四号选手啦。八号啊，三号啊，等等的啊，还有其他四位选手。嗯，好，在一开始呢，这两队其实非常的有礼貌。好，他们一开始想要先敬礼。好，黑队呢排在一边。好，七个人，红队也排在另外一边。对。对，红队排在另外一边。但是这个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比赛还没开始的时候，突然红队一个选手冲了上去。啊，还没吹哨就。对，结果黑队跟着冲上去。就一个接一个红黑红黑红黑，对，一个接一个的这样冲上去，有没有一黑一红一黑一红？哇，就全部人都冲了上去，一个冲所有，对，全部冲了，而且霎时之间全部混在一起，变成一个大混战，变成美式橄榄球，对对对，变成像打美式足球一样。那裁判呢很生气，吹口哨，两队给我分开。会吹吗？会吹吗？吹错了吧？我们戴口罩哦。那是看到美女的。来，哔哔。好，这时候两队呢，你发现了两队就分开来，回到他们的休息室。啊。像黑队就回到了黑队的休息室，黑队回到了黑队的休息室。来，那是混在。帮我看一下红队是不是也回到了红队的休息室？打开看看。对，帮我看一下。是。那是红色的。对。摆下来，裁判好厉害哦！对对对对，红队就回到了红队的休息室。哦，好，那这时候裁判呢，调阅了刚刚的监视录影带，还可以调阅录影带啊？对，发现呢，为什么刚两边人冲上去？因为有一个选手先开始挑衅对方。哦，谁？是黑队的选手，不是四号，不是五号，不是八号，哦，是他们的六号选手。嗯，六号选手，所以裁判呢决定判六号选手一张。黄牌，哦，就变了一张黄牌，真的是黄牌，对，警告他。但是，其实这个六号呢，是他们黑队的队长，这边观众很多都是他们的粉丝，于是看到他被判黄牌，很生气，全部呢冲到了场上来，不行，全部冲到场上，对，观众全部来到这个神圣的球场，哇，裁判非常生气，吹口哨。不是，吹口哨，哔哔。对，决定请观众们全部退场。你知道退场判什么牌吗？红牌。所以观众全部
这么结束啦？那输了吗？不知道啊。没有输赢。哇，手上的牌竟然会瞬间变换颜色，真是太酷了哎！接下来冰清姐姐还有什么厉害的魔术呢？最后我想要带点礼物送给大家。哦，你们想要礼物吗？又要送礼物了。对呀、啊，今天我送给大家都会喜欢的礼物，等等。一人一副扑克牌吗？啊，不是啦，一张牌。哎，我还要准备一个。杯子，给我杯子。好，请彤彤姐姐帮我拿了这个杯子。好，看扑克牌，弹一下手指头呢，就会瞬间变成人人都喜欢的巧克力了。哇，想不想巧克力吗？巧克力时间，这是送给大家的，真的吗？彤彤姐姐帮我选一粒你喜欢的。我要红色的。好，那剩下的我请发给各位小朋友们好吗？好，来，好，那请你们哥哥发给小朋友，发糖果了，一人一个、哦，来，一人一个。先不要吃掉哦，先不吃哦。我让你买，哥哥。没了。彤姐，又来，帮我在你的这个巧克力上面做个记号好吗？嗯，好啊。做个记号。OK OK。然后我要画一个这个金字塔。OK。好，这个是非常有艺术感的火山爆发。我想邀请一个小朋友上来，我可以请你吗？可以请你吗？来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他好高哦，你几年级啊？可以在六年。哦，厉害！真的快跟我们一样。对。没有，我还是高一点。来，我想请你在巧克力的背后一样做个记号，画一个你自己。对，画个你自己的字啊，比如说一个爱心、一个星星或者一个什么这样的形状都可以，不是柠檬哥哥的样子啊，有点困难哦。他画一个圆形，好，谢谢雨洁，画了一个圈圈，画了一个圈圈，这个是你们两个共同完成的这个巧克力。是。那另外我这里有个杯子，柠檬哥哥，可以帮我让所有的小朋友检查看，这个杯子很重要，上面没有任何的洞。来看一下，有中间这个洞那么大，主要应该是说除了这个洞以外啦，啊，对，其他的地方啦，啊，没底，没底，看一下，没底，没洞，硬的哦，没洞。接下来我想要把这个巧克力放到杯子里面，但是我要隔着，隔着排盒，像这个样子，这是彤姐画的记号，仔细看，一、二、三。反正呢，重点是来给小朋友看上面是不是刚刚你们做的记号，彤彤姐姐画的，还有，哇哇哦，没错吧？同一个穿过去，哎，这就是巧克力的穿越。哦，来掌声鼓励一下，这个厉害，这个厉害了，这个厉害，这个厉害，谢谢大家。但我们比较关心的一点是，冰清姐姐 ，catch 了吗？可以吃巧克力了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耶！吃巧克力啊，吃巧克力啊，这个来，这个就送给刚刚那位，送给彤彤姐姐，好，送给彤彤姐姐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厉害，这个厉害，这个厉害，这个穿越的厉害。对，那当然呢，也是要让。有一点小点心，让手球队的小朋友们补充一下热量，补充一下体力，因为毕竟他们平常训练很辛苦。我接魔术精不精彩啊？精彩！非常感谢复兴国小手球队小朋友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是什么神奇魔法让彤彤姐姐惊讶成这样呢？那个同学脸超红的，她脸超红的，她真的很兴奋的。超神奇复原术，撕下来的扑克牌居然能复原呢！这样啊，自己动手，好浪费哦！这样这张就坏掉了耶。好。魔术方块也能心电感应，魔方的记忆，谢谢。大的小的，心灵相通哎。广告回来，一起欣赏精彩的魔术哦！我只想告诉魔术，只希望你能看到。耶！哇，今天的魔法
小学堂邀请到的这一位大魔术师，是是彤彤姐姐久仰大名的一位魔术师。久仰大名，真的，我身边的朋友都超喜欢他的。真的，今天终于有机会让我可以现场看看他的表演。所以之前都是耳闻，还没有亲眼见过。对，都是听人家说他有多厉害，多厉害，多神奇，多神奇，你知道吗？他可以怎么样怎么样，他会怎么样怎么样。哦，我都只能听而已，我都没有亲眼看过。被你讲的，我的情绪好激动哦，彤彤姐姐。马上来欢迎我们的大魔术师简明轩。哇！哇！难怪你会这么喜欢彤彤姐姐，本人真的好帅又高哎，真的又高又帅，而且呢，这个气质非常的优雅，光看他手上拿一个水晶杯。这感觉就不一样。我以为你要说我像 waiter。 没有啦，老师这么厉害。但是这水晶杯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我要先出场，就先变一个开场魔术送给大家。好哎，好，那我需要一位小朋友跟我互动。谁呀？谁？恩恩好了，你离我最近嘛。好，恩恩，麻烦你左手伸出来，像这样，对，来夹住这个高脚杯，好，夹住，维持这个高度不要动哦。好，魔术开始。这里有一条丝巾，像这样，打一个结，够紧吧？仔细看哦，仔细看，轻轻的。咦？嗯？咦？跑到下面来了。哇！把结拿下来了，第一颗，第一个结。接下来呢？嗯，你刚才有仔细看吗？有，然后跟老师一起。会弹手指吗？哇，好厉害！漂亮。好，嗯，能不能成功啊？拿下来了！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。来，嗯，拉紧。OK， 做这个动作，亲一下，亲一下，手指弹一下，弹一下，然后 OK， 手伸向这样，捏住这里，轻轻的往下拉，哇！当然，拉下了三个结呢，那这条手帕是什么样子？三个洞，谢谢，谢谢恩恩。而且我听说呢。每一个魔术师都会有一个厉害的一个师傅哦，所以像恩恩的师傅呢，可能就是像简明轩老师。嗯，简明轩老师，你的师傅是谁啊？我的老师他叫做贾克里老师，他几年前已经过世了。嗯，他其实如果在台湾魔术圈告诉大家的话，大家一定都会认识的，因为他是台湾第一个变黑魔术，也就是 Black Art Magic 黑光魔术，还有鸽子魔术。哦，对，我老师他都是第一个变这些魔术的魔术师。哇，算是始祖教父级的人物。嗯，今天呢难得来到现场，魔法小学堂只变一个魔术怎么可以呢？小朋友，想不继续看呢？超热情的。好，那今天我会带来几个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魔术，还有几个对我很有意义的魔术送给大家。欢迎老师。欢迎老师。好，接下来呢是一个我非常非常喜欢的魔术，用到这个扑克牌来当作媒介。好，它不是一般的拆牌的魔术，所以统统好了。好，麻烦你从中间随便挑一张你喜欢的出来。我喜欢的。把它压到前面来就可以了。我喜欢这个红色的。红色的方块六，方块六，对吧？嗯。好，既然你喜欢方块六，我要请你在牌的数字面，来做个记号，签上你的大名。签名哦。对。好哎。这张会很值钱哦。耶！再附送你一个爱心。谢谢。好的。所以现在什么情况？现在是彤彤在方块六上面签了一个名。全世界，全宇宙。独一无二的一张方块六，上面有统统的签名，是没错吧？耶！来，关键时刻到了，伸出你的对右手，右手捏住这个牌角，捏捏紧哦。好，千万不要放开哦。好，我要做什么呢？我要在这张牌上除了签名以外，还要做一个独一无二的记号，就像这样，折起来，折起来，对吧？嗯。然后呢，像这样。两个师傅哎。
来，另外一只手自己动手把这个脚撕下来。自己动手。好浪费哦，这样这张就坏掉了耶。好，这个先保持不要动哈。好。重点就是这个牌脚，来把这个牌脚放到我这边来。小朋友，这不是食品。对对对，千万不要这么做。老师有点拖。小朋友也不可以吞，小朋友不可以学哦。老师很厉害哦，不可以学了。死掉了！刚快溜的排脚，现在被我吞进去了。接下来仔细看，仔细看。慢的，慢慢的。是我的吗？太厉害了！好毛好毛，真的好毛好毛，我有鸡皮疙瘩。好久不见，没什么礼物可以送给你。酷啊！谢谢老师送我礼物。确实是宁可上去的，对吧？对啊。好厉害哦！谢谢大家。哦。好毛的魔术，跟我手毛一样，很毛哎！哇！那今天刚刚是卡牌魔术，那老师有没有带其他魔术送给我们的？有，刚才看完了扑克牌魔术嘛。是。接下来这个魔术呢，不要说魔术师，甚至是全世界的数学家、科学家的噩梦。噩梦。要不要猜一下是什么？毒药啊，火药。会爆炸之类的化学药剂，太暴力了。化学药剂对不对？化学药剂，其实就是这个东西，大家一定都玩过摸过。哦，这是什么？魔术方块。魔术方块对吧？嗯。六面非常乱，标准规格三乘以三的魔术方块。是。柠檬是。这辈子有没有成功的解开还原过一个魔术方块？我有成功的解开过一面，一面，一面，一面成功解开过一面，其他五面完全没有成功过。那你先暂时不要碰这个好了。好。自己努顿。两只手伸出来。好。来，这个。嗯哼。给镜头看一下。好。好可爱哦。比较小。这是一个比较小的，一样是三乘三的魔术方块。三乘以三魔术方块。但是它已经是打乱的状态。嗯。好，那现在我就要请你做什么呢？是。靠直觉，你知道一个魔术方块，当你每转一个动作，它不是变成越靠近还原，就是越靠近越来越乱，对吧？对。现在我不要你依靠任何尝试，你就是用直觉随便把它转乱它，看看能不能把它还原。好，就乱转。好。可老师叫我努力看，可以让它复原呢。好 ，OK。来，丹丹，你再把它转乱一点。越乱越好。我要转乱啊，再转乱，转乱一点。啊，我好努力的说。随机转乱一点。转乱。我觉得他们都想要把它转整齐。好，来，差不多了，还蛮乱的。好，相信大家应该跟我一样，如果看到六面是像这么乱的魔术方块，应该大家跟我一样背脊都凉。对，对吧？我其实今天就要试着。用这一颗大的魔术方块，我试着要解开这个大的魔术方块给大家看。来，彤彤，这个乱的你先帮我保管一下，不要动。不要转了。对，先不要动。哦，好。重点就是这颗大的。我稍微先观察一下六个面。我听说看得出什么端倪吗？好的，我想我以我的能力，我大概需要十秒钟的时间。才十秒？十秒钟的时间。好好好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帮我倒数，可以吗？好，好，准备喽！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。十秒都不到。老师，完成了，完成了，完成了。完成。我是不是有些理解上的错误呢？完成了，都没有变成同一个颜色啊。还是乱的呢。对啊，不是，大家刚才没有听清楚，我刚才没有说我要还原这个魔方。我要解开这个魔方，解开什么呢？解开一个记忆。大家记得一开始你们弄乱了一个小魔方吗？现在那个魔术方块在哪？在彤彤那边。在彤彤姐姐手上。你观察一下你六个面，其中有一面的中间有一个贴纸的。有，在这里。面向前面。好。左手伸出来，把它放在上面。对。像这样。一模一样哎！我刚才说过了，我不是要还原这个魔术方块，我是要解开。哇！现在我们一起做动作。好。往这边转。
天哪！好酷、哦！好，镜头不要离开，镜头不要离开，继续，相同方向再转。天哪，还是一样。好，再同一个方向。九三，一样啊！两个黄的，两个黄的。然后上面这一面，大家看。哇！一样。当然，后面这一面翻到前面。下面那一面也是。老师，我跟不上你了。跟不上我是吧？在这里。各位观众，六面一模一样，魔方的记忆，谢谢。小的心灵相通哎，对啊，告白了，告白了，告白了，好的，已经很神奇了，你还要干什么？夸张了，但是会不会有一点遗憾？哦，怎么办？可是今天呢，我就想要试着用魔术来还原这个魔方。哎，好，我们先确定一下六个面非常乱，对吗？对，刚刚大家都有看到。好，接下来六个面非常乱的魔方，我还可以把它转得更乱一点。哦，转得更乱一点。看得到吧？嗯，非常乱，对吧？只要在任何你想要的时刻，使用魔术，轻轻的吹一口气。各位观众，哇！哦，我的天哪！好满标准规格，三乘以三的魔术方块，六个面都还原了，谢谢大家。太棒了！我一直起鸡皮疙瘩，一直起鸡皮疙瘩。看到最恐怖的魔术师，而且你们自己看同学脸超红的，他脸超红的，他真的很兴奋的，好厉害，我的天哪，太惊人了！竟然已经有两个令我们起鸡皮疙瘩的魔术了，有没有这个荣幸，让我们连续起三次鸡皮疙瘩的？哇，好的，接下来这个魔术呢非常简单，非常纯粹，只需要用到八张扑克牌。还有我的双手。此生了了一桩心愿。好啦，那如果呢，小朋友在今天呢有看到明轩老师的表演，也非常喜欢的话，记得多多练习魔法小学堂教的魔术，好好的练习，练好你的基础，说不定有一天你也有可能可以到四A大会去哦。嗯，加油加油！那么魔法小学堂下次再见喽，下课喽，拜拜。